完了，我也 BBQ 了，我的转向灯和刹车灯一个灯都不亮了。大家好啊，我是女汉子，我又把头发剪短了。今天我哥去肇庆了，我爸去江门了，不然他们都可以把我这个车给我修好的。现在没有转向灯和刹车灯了，我根本都不敢上路。刚才我已经围着这个车子转了几圈了，就是找不到原因。关键是坏了多久了，我竟然不知道，还是我哥给我发现的。本来我今天是跑肇庆的，让给我哥去了。现在我只能去找广漂小常了，顺便让他帮我装一个吹尘枪。昨天有很多网友说我的驾驶室特别脏，让我打扫一下，真的是没办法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这是我今天早上打扫过的，还是很脏。这个停车场全是灰，就算是天天打扫也没有用的。虽然我本来就不爱干净，但是也有个底线吧，我自己都看不下去了。我以为只有5-6公里路呢，结果9.6公里路。哇，小常给我的位置就是这里啊，怎么看不到他的车嘞？喂，小常 ，Hello， 看见了，看见了。我看一下我的技术怎么样啊，试一下。哇，小伙伴们，你们看一下这里熟不熟悉？是不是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？一看就知道这是大海的车了。奇怪，怎么没有人呢？人去哪里了？哎，哇，小常，你的东西好齐全呐，你怎么不搞个门面呢？这样放到车里也不是办法呀。门面不好找啊。以前我开6年的4米2，那时的4米2的方向盘是没有助力的，全是硬扳的。特别是那个轮胎，如果拉6灯后没有助力的话，是很费我臂力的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其实以前我也是窈窕淑女的，就是开着4米2把我开成女汉子的。哇，想不到断了这么多，小常辛苦你了。你这个是不是尾板搞断了？是，你别说大海好吓人的，尾板我都卖了多久了？半年了。不是转弯的是不是边灯要亮吗？很亮，就没感觉出来。小常把我的吹尘枪也给我装好了，现在我来试下力度。大海拿起来 ，biu biu。以前呢我就羡慕我哥有，我没有，现在我终于有了，试一下。其实我跟大海离得好近的，如果是开小车的话就几公里路，但是我从来没找他们玩过。我这个人呢有点不合群，有点不好意思。现在我就要厚着脸皮找你们玩啦，哈哈！欢迎跑哦！你今天开张了，我今天跑哦，那不行，大海不正常。现在叫挂壁啊，护他。没有小常，先把那个钱给你了，多少钱？算了，扫这个。你这个准备好了那都。因为好多卡友要过来。我是给你准备好的。我是给你做样子的，你真的是吧？